不过以伪菌疫累积约十年的经历，他说要繁殖出全部都长得一模一样的水晶虾，它的几率简直是微乎其微。所以不用怕你知道怎么做，因为很难，所以不用怕让你知道说怎么改虾子，因为很难，所以我根本也不用担心说你懂了以后你做得出来，因为就是真的这么的难，因为连我自己都很难到达60分啊。美丽新台湾将带您看见用心的人，用心的产业。